你这是甜品吗？你要吃吗？有点不好看。嗯、味道怎么样？么 特别的，我还没吃过，是有点重。您里面加的什么呀？一点点低度朗姆酒。 你们胆子越来越大了啊！谁在实验室喝酒了？师兄，这酒是我的，可我真没喝。我那天去买酒精，没带身份证，就买了个五十六度的二锅头回来。你买酒精干嘛？啊，消毒，顺便提神醒脑。你没喝？那酒呢？我真的没喝，我买回来就放到冰箱里了。放冰箱了？ 坏了啊！我帮你倒。小师弟酒量应该还可以吧？ 什么呀？我都没吃过。这个看上去像一堆泡沫，其实是用分子料理做出来的巧克力冰淇淋蛋糕。分子料理？什么东西啊？分子料理是用物理、生物、化学的方式去打破和重塑食物。看到的未必是吃到的，就像你一样。 重要的是你想成为一名医生，而不是别人去说什么。就像别人说我是一名学霸，可我现在偏偏不想学习，我只想喜欢你。我想，我想谈恋爱这件事情，难道会比你想成为一名好的医生更加疯狂吗？罗婉。 让我成为你的男朋友吧，我会陪着你，陪着你一起努力。分子料理是用物理、化学、生物的方式打破和重塑食物。你看到的，并非是所吃到的，就像你一样。 就像我一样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啊？嗯，对呀，我脑子里装的都是水，我已经很努力了，但我就是学不会。我知道，学不会不是理由。 那也不是借口。卢娃娃你别哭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是说，就算别人说我是学霸，但除了学习以外，我也有别的心思。你还有别的心思？你学习还怎么好？我呢？我每天做梦都在背题。 你知道吗？每一次考试，我就看着那题，我发现我一道题都不认识，真的是，一道题都不认识我。临床写那么多书，那么多题，我背过的书都快有我人高了。 但是，考试我就是不会呀、啊，我不会，我太难了。洛、啊，你先别哭。实验课上，我们班那些聪明的同学们，咔嚓咔嚓就做完了手术，还缝合得贼漂亮。而我呢？ 我像一个第一天上班的屠夫摸摸叽叽叽，磨磨唧唧，磨磨唧唧，就是不敢下手。都是同一个老师教的，我怎么这么差劲呢？罗婉，你一点也不差，你很特别，你身上有别人无可替代的发光点，我就是被你的光芒吸引的。还有，我们宿舍有个女生，大一刚进来没两天，没上几节课就转走了。 我以为是个例，谁知道今天听说二班也有转走的。我真的很怕我们班同学在路上问我：“你怎么还不转走啊？”我凭什么转走啊？我这么努力才考进来，要走也是他们走。 他们走了，我不就第名了吗？我绝不转系！我发誓！我宣布！从此以后，我就是钉子户、嗯！还是转系吧。就算是转，我，也要考到好的成绩，风风光光的转出去。 同学们知道，是我要跟林川西分手，不是林川西甩了我。我帮你吧。怎么帮我？罗婉，让我做你的。 穿上，免得说我欺负你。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对你负责；如果你不愿意的话。 我是怕你窒息才给你掀被子，你怎么兽性大发又扒我衣服？看到我很失望，我怎么回来的？宿管阿姨给你送回来的，你抱着宿管阿姨又亲又啃还不放手，整个走廊都是你的叫声，哎呀，丢死人了！我抱了，嗯，我亲了。 啊、嗯，我还肯，对啊。别说袜子了，你回来的时候鞋都没了。可以呀、啊，卢婉婉，你出息了。一堂课没表现好，还学会酗酒了。你喝醉酒什么表现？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对宿管阿姨都咸猪手了。 那和你一起喝酒的人岂不是更惨？你忘了上次喝醉酒在厕所的豪言壮语了？任初，我必须把他搞到手，我要追他。昨天，昨天好像是跟任初在一起，我不会真的对他做了什么吧？ 小师妹，呃，人初小师弟还没回来，要不你先进来坐坐吧。嗯，谢谢师兄。啊。嘿嘿嘿。 呵呵。昨晚睡得好吗？昨晚上你睡得好吗？什么意思？啊？抱歉，希望你不要介意，嗯、我放错了酒，你喝多了，嗯，还好吗？ 我不介意，你不介意就好。刘老板，我的师兄们有个问题想要请教你一下，请教我？嗯，本科指导硕士，这不是以下犯上吗？买衣服？我没听错吧？就这个？嗯、我们学校下周开始办科研讨论赛。 本来这么去也没什么，这不今年有小师弟了吗？师兄怕我们断层太严重，学妹你帮帮我们，我试试，扯坏了他的衣服也该买一件赔给他。我准备了一份类似他，我们的喜好要求、身高尺码都在上面。 输入关键词“程序员男风格”，然后关掉再打开，首页就会推送合适的，你再挑选。这么神奇！大数据信息采集，猜你喜欢。他怎么知道我想买件衬衫？比男朋友和亲爹更懂我的人，居然是大数据。 可是昨天的衬衫真是我撕碎的，还是他热了脱给我的呢？昨天晚上我喝多了是吧？是。那我干了什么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把衬衫脱了，让我拿着，对吧？我可没有主动给你。啊。哦 罗婉，你干嘛？我在吸收日月精华。冷，把袜子穿上。哎，你不懂。你要身体跟地面充分接触，嗯、才能更好的吸收日月精华。地上冷，我们先把袜子穿上，好不乖。哎 这人怎么影响我进步呢？好了。嗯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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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不脱呢？嗯，快，我们一起，快脱掉吧。陆安晚，别闹，别闹，陆安晚，别闹，陆安晚。 么？脱掉，脱脱掉。我说了什么虎狼之词？我脑子瓦特了？别敲了，这样只会让本不富裕的大脑更加雪上加霜。别碰我，别碰我。 谁知道我这个禽兽会干出什么事儿来？好，买衣服吧，速战速决。买多了，这个衬衫不用。是吗？哎呀！ 不小心合并付款了。哎呀，你看这尺码，正好是你的哎。哎，要不我送你，我买单，你穿上肯定好看。你觉得我穿好看？嗯，好看，不好看，七天无理由退款。谢谢你的礼物，等着收快递吧。 好了，别人的事情办完了，该办正事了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果然是要秋后算账，跑不掉了。虽然我昨天对他做了不太正经的事儿，但我是个正经人。我今天来就是为了比赛，绝对没有其他的事情。 天地可见。人出，我刚刚回烘焙社做了甜品，我真的不行，我做了个垃圾出来。比赛还没开始我就开始紧张了，这要是到了比赛，我可怎么办啊？哎，报名表在你那儿吧？你还给我，咱们退赛去。 听不见，还是不想退赛啊？<coughs> 你刚刚跟我说什么？我转过来，对着我说：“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这是我刚做的甜品，特别难吃。以前我觉得做甜品是一件很放松的事情，但现在我只要想到有比赛，我反而做不好了你。求你让我退赛吧。还有，我让你做我私人辅导员这事儿。” 是醉话，你别当真。你喝醉了，我没有，我当真了。这么难吃，怎么参加比赛？我一有压力，就什么都做不好。越是怕出错，越是怕别人指责，我就越是会出错。 这是个恶性循环，我逃不掉的。不算难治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学游泳吗？因为你喜欢啊。小时候我一个人出去玩，差点溺水了。在后面很长一段时间里，我很害怕水。那你怎么？ 后来我一想，总不能怕一辈子吧，于是我开始学游泳，克服困难，直到现在。所以你想，知难而上没有什么可难的。嗯，六。因为你不是一般人，所以你能克服。那好巧不巧，我就是一般人，给我退赛吧。我已经帮你想的办法了。